眼睛其实无色，一笑倾城不甘。是属于换了魂魄，傲娇天真有恋。都说独占世间宠，世间哪有清欢啊？手一翻胭脂乱，马蹄之下百花残。戴王冠披锁链，眉眼用婉用冷言。笑颜只在脸上上，飘啊飘，勇敢去乱世飘。笑啊笑，真实的苦与笑。妙观的处境妙不妙啊？笑颜只在脸上上，飘啊飘，勇敢去乱世飘。笑啊笑，真实的苦与笑。妙观的处境妙不妙啊？活出自己就好。待会要见的是你的侍卫和你在这座宅子的仆役和侍女。为了见你这位新夫人，我的那些侍卫该来的全来了。哦，对了，那些侍女都是城里那些富家商户送来伺候你的。你呢，要是不累就见见，要是觉得累了，就不用见了，给他们打赏点就得了。干嘛吞吞吐吐的呀？有话便说。你是真心娶我的吗？那废话，当然是赶鸭子上架被逼的。哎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全是因为那3个老奸巨猾的老狐狸刺史们，他们生怕我和朝廷议和，出此损招。那我要是不答应，那说不定现在早就跟我开战了。不过呢，我本来应该娶白凤瑶的，听了你一番鬼话，我就不娶她了，该娶你了。这真是我真心的。那，你是不是一开始就看上我了？你看上了我的美色，还是……你怎么就对你自己的相貌这么自信呢？我们第一次见面是在吴朗的相府，那一见面你这叽叽喳喳的，烦死了！我这辈子都没见过如此泼辣的小娘子。所以你就听了我叔父的建议，把我看作你的人了。但你从来都没有问过我有没有心上人。有没有心上人还用问吗？当然要问了。俗话说强扭的瓜不甜。谁说强扭的瓜不甜？你又没扭过，你怎么知道？这番话怎么如此熟悉？可是强扭的瓜不甜。谁说强扭的瓜不甜？你扭过吗？还是说你强抢过民女？你万家贵，如今你在哪儿？行了，想什么呢？人都等着呢，走吧。啊！没事吧？你怎么心神不宁的？是不是又在想你之前那个心上人？我警告你啊，之前你心里有谁我不管。如今你嫁给了我，不准你心里有别人，只能有我。走。乡绅们，这就是你们的将军夫人。我们行军之人没那么多忌讳，
也不讲究男女授受不亲。日后要是冲撞了，得罪了，夫人要罚你们，本将军可拦不住啊！将军，这才新婚头一天，您就怕了夫人了？就是不会怕了吧？你们这帮臭小子，敢编排我，想吃军棍是吧？夫人在那儿呢，我们呀，只要求求夫人，将军的心啊，他就软了。你们给我等着，等你们成亲的时候，我看你们怕不怕？不是，这是我们也得称得上呀。听好了，如今呢，我们拿下了这庆州，开出了铁矿，只要占领了整个义化城，打下了基业，到时候保证你们每个人都能娶上亲。都能娶上亲谢谢将军，谢谢将军！我要大美人！谢谢将军！谢谢将军！太好了，你们那几个，日后只要勤勉做事，夫人自会有赏。我还有事，你们把你们的姓名、差事跟夫人说说吧。是。行礼。行。奴婢立春，是专门服侍夫人的。当时的情况十分危险，若不是我早去，凤瑶娘子恐怕就……派人看紧点，绝不能让她出事，要不然怎样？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是在院子里吗？他们说的那些琐事，我听了头晕，就让立春去裁决了。你们方才说凤瑶出事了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小五，说实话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夫人，白小娘子平安无事。你撒谎！我分明听到你们说她出事了。莫喜，你冷静点。我怎么冷静？我告诉你，如果凤瑶有什么外意，我不会放过你们的。掉下枝头，我不独立风中。你若化作落乱世之中，风雨飘摇。身为女子，更是禁锢重重。生死喜怒，皆在他人之手。你在我的世界里有恃无恐。花无百日红，与你共秋冬。无论倾城还是倾灯，了解美。生死与共，诺言多动听，都是耳边风。无论成功还是成空，了解美。怎么不进去跟他说说话呀？不虚此生。不可以！别跟着我！
既然白凤瑶没事，何必发这么大脾气？你是个男人，身强体健，武力过人，又大权在握，怎么会懂我们女子的感受？你是觉得我亏待了白凤瑶，还是觉得我骗了你？是，昨天晚上白凤瑶差点自缢，但守卫及时发现救了下来，县城找人看着呢。我仁至义尽，还要怎么样？你没错，可我跟凤瑶更没错。你方才问我为什么不进去，但我进去了又能说什么？不过是抱头痛哭，寻个安慰罢了。方才凤瑶唱的便是我的心声。这乱世之中，你们男子互相讨伐，却把我们女子当成玩物。一夕之间，大家闺秀就可以沦为阶下囚，我们又做错了什么？你肯定觉得这才新婚第一天，我便发了这么大的脾气。但我告诉你，我白墨喜就是这样的人。你若是看不惯，马上休了我吧。莫喜，我认识的乡间秀才跟我说过，宁为太平犬，不做乱世人。如今这个世道乱，难道只有你和白凤瑶才是最惨的吗？如果你真能感同身受的话，你就把凤瑶放了吧。可以。我之前一直以为你舍不得，只要你同意，我现在就去把她放了。我是让你派人送凤瑶出去，去万家贵那儿。胡闹！万家贵现在犹如丧家之犬，都不知道逃哪儿去了。我怎么把人送过去？那昨天来的那些人是？都是些许残部而已。那他们能进城，就说明万家贵也在附近。你若是不送的话，那我便要亲自去找找。亲自找找？你要找谁？找你那姓万的情郎啊？我不过是让你送凤瑶出去，你却偏逼得我去找。就算是去会情郎，那也是你凑成的。你别以为我不肯把你怎么样。那你来啊！你若是平安把凤瑶送到万家贵那儿，那我便收了心，一辈子都跟着你。又拿你自己要挟我。在你心里，万家贵就是如意郎君，白凤瑶就是你从小到大的姐姐恩人。我粗鲁残暴，你需要警惕我，你还得时时刻刻护着他们，防止我对他们下手，对吗？战况如何？启禀将军，庆州周围的几座城池，除了义化，均已拿下。好啊，好，这样我庆州就稳固了。将军，已经子时了，你还不回去歇息吗？我今晚还睡这儿，你就跟夫人说一声，我还是睡书房，就不过去了。是。他就说了这一句话。是。夫人，恕我直言，大将军如今还生着气呢，要不您亲自去一趟？他若是见到我，岂不是更生气？
在你心里，万家贵就是如意郎君，白凤瑶就是你从小到大的姐姐恩人。我粗鲁残暴，你需要警惕我，你还得时时刻刻护着他们，防止我对他们下手，对吗？算了，睡吧。去看看夫人好了没有，若是好了，接着过来。是。你们大将军这2日都睡在书房吗？是。待会儿还要装作夫妻恩爱，何苦呢？走吧。坐，等我会儿。你们都去忙吧。2位使者，请。
我是看你睡着了，怕你着凉。怎么又以为我要垂涎你的美色啊？我不过是被吓了一跳而已。倒是你，男子汉大丈夫的，怎么那么小心眼儿呢？老把我往坏处想。再说了，你若不是垂涎我的美色，又怎么会答应把我娶进门呢？嘿，你怎么如此厚颜无耻呢？嗯？你若是不信，你就去青州城看看，有否比我更美的？若是有，你就娶个10个8个美妾回来。反正现在青州城都是你的天下了。那我真娶10个8个美妾回来，那你到时候会不会气得哭啊？该哭的人应该是你，好吧？我方才看你忙于公务，没敢打扰你。若是真娶个10个8个美妾回来，你还想有一刻安宁吗？怎么？哎，你也怕吵是吧？那就别提什么3妻4妾的事儿。就像凤瑶那句话怎么说的来着？叶公好龙。哎。一会儿特使可就要来了，你不能丢我脸。你要是敢丢我脸，你知道后果的。好，好，看你现在笑的，也不像什么喜怒不形于色呀。你不怕别人说你是土匪头子啊？收敛点。你这人还吃不了亏是吧？使者到。这魏州地处偏僻，贵使不辞辛劳前来，陈某深感荣幸，先敬你一杯。谢大将军。倒酒啊！在下来迟，未能赶上大将军新婚宴席，实在是罪过。大将军，这是我家主公让我带来的贺礼，请大将军笑纳。世人皆知，韦州乃富庶之地，韦州刺史曹大人更是富甲天下。不知这贺礼是什么世上罕见的宝物，可否给诸君一观呐？若是大将军愿意，在下没有意见。各位贵使想要看的话，打开看吧。哎呦，这么罕有的夜明珠，只怕是经国国库里也没有啊！韦州不愧是诸州之首啊！哪里？我家主公一向敬仰胡韩太尉和秀州刺史胡简大人，两位大人德高望重，在他们面前，我们曹大人自然是相形见绌了。听闻最近胡太尉的身子骨不太好啊，前些日子从马上跌落，患有足痹之症。怎么不见他身为同胞兄弟的胡刺史前去探望啊？这我家主公还在猜想，难道这胡刺史的身子骨也不太好了？你，好了好了好了，陈某先敬各位一杯。谢将军，谢将军，请。
小吴，携众兄弟们，给我好好陪陪这些贵使们，让他们多喝几杯。是。小时候我喜欢养兔子，却被我父亲杀了。我心里的那个痛，就跟你们现在这样，一想，仿佛永远停不下来似的。此番你们没有保护好莫喜娘子，让她做了陈文德的夫人。你们知道我现在心里的痛吗？是你们所承受的10倍、100倍、1000倍。郎君，何事？回郎君的话，铁矿的所在地找到了。好啊，我已经迫不及待要看陈文德被碎尸万段了。还有那个万家贵，祭祀3番，虚书求援，弄得我不胜其烦。传我命令，集结大军，10日内发起进攻。我要用最短的时间拿下青州城。是。起来吧。莫西呀，莫西，我来了，等着我。刚才他们说的，你是不是都没听懂啊？多谢。那他们说的这个太尉啊，叫胡涵，是上一任的秀州刺史。由于他的权势太大，朝廷呢要剥夺他的权势，就任命与他不和的弟弟胡锦继承了这个刺史的职位，封胡涵呢为太尉。这个太尉啊，他就是个虚衔。啊，对了，前2年青州城不是闹匪患吗？就有他们兄弟俩的影子，说不定啊，他们兄弟俩又和好如初了。也就是说，他是一群乱臣贼子的老大哥。可以这么理解。不过呢，他这个太尉之职也没有被圣上褫夺，就说明他跟圣上没有彻底的撕破脸。啊，对了，前2年他跟姚州刺史萧不语他们走得很近。我看啊，总之，他就是一个四处混得很开的老狐狸。这个萧不语我倒是听说过的，他在这些乱臣贼子中势力最小，但他敢打敢拼，最近声势很大。这个萧不语啊，也是个老狐狸。他先是巴结胡涵，接着呢又来奉承我，就是个手术2端之辈。还有那个秀州刺史胡锦，实力是有的，但是秀州吧，地处太偏僻，想要逐鹿中原，怎么都比不上他的哥哥胡涵呢。那个韦州刺史呢？哦，韦州刺史曹泽，他们曹家呀，世代以军功著称。曹泽的曾祖父是前朝的悍将，投奔我朝以后呢，成为了开国将军、开国大将，你明白吗？曹家上上下下就是因为祖辈的这个功绩，那根本不听朝廷的使唤，割地几10年为王。不过这曹家是各个州里军事排这个，曹泽为人阴险，最不好相处。我还是听得有些头脑发昏。但是我知道他们跟你是亦敌亦友的关系，就是可以合作，也有可能背后捅你刀子，是吧？夫人冰雪聪明啊，大智若愚。这话怎么听着像讽刺我呢？哎，那这个你自己疑心病太重了。反正这种国家大事，凤瑶是很懂的，我可是一窍不通。再说了，今天这种场合，
我只要坐姿优雅的端坐在这儿就可以了吧？一，好，2，好，3，好，4，好。把枪拿高，下盘扎稳。好，2，好，3，好，4，好，1，好，2，好，3，好。将军，朝廷那边有消息了吗？侯爷已为我们筹集了5万兵马，不日便会与我们会合。太好了！将军，将军，不碍事。大军进来还有10日，最近你们也要加紧操练。是。陈文德这个逆贼，他的死期就要到了。继续练吧。继续，接着练。1，好，2，好。早就听闻夫人倾国倾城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我是如何娶到我家夫人的，你们3位贵使心里最清楚了。夫人，你拿出你的贤良风范，助为父演一场戏。前几日啊，婚事时的闹剧，相信大家都有所耳闻。你们非得逼我娶的那个白氏，寡淡无趣。最重要的是，万家贵真正的心上人是我家夫人，是她。想必现在万家贵应该气急败坏了，是吧？夫人姿容艳丽，您自然是喜欢。但恕我直言，这桩婚事并不相配。报！将军，有密信。各位，陈某有要事在身，恐怕不能奉陪了。哎，陈将军，发生了何事？明德侯钟玉琪调了5万大军来围剿我庆州。哎呀，这陈某人是何德何能，让明德侯如此伤心呐？失陪了。看得如何？将军，万家贵那边虽无大动静，可我发现他们的粮草运送的越来越频繁了，只怕是援军真的要来了。属下还查知，这5万援军全是明德侯党羽麾下人马。果然不出我所料。如今朝廷国库空虚，不会轻易出兵的。而钟玉琪给万家贵增兵5万，看来真是要对我动真格的了。要报我当日在庆州女学一辱之仇啊！万家贵这么着急把援兵求来，该不会真的是为了莫喜夫人吧？属下胡言乱语了。表面看，万家贵真的是为了莫喜才来求援的，但他不是鲁莽之人。先静观其变吧。
我收到侯爷手令，说朝廷会派一名监军过来，本以为会是圣上身边的内侍，没想到，竟然是吴相的亲戚。在下是这一届的武举进士，吴相只是在下的族伯。既然验看无误，那就请监军下去稍事休息吧。在下告退。吴朗的族人，不知他又要搞什么鬼。但若敢在我军中生事，我断不会饶过。将军，韦州使者求见。没看我正忙着呢吗？他说有件事十分重要，说对您有莫大的好处。莫大的好处？请他进来。是。大将军，万家贵啊，万家贵，你在哪儿？什么时候来救我和凤瑶？你说什么？让我休妻，或者降妻为妾，另娶你家主公的女儿？我主曹刺史对陈将军很是赞赏，希望能结秦晋之好。曹大人这位小娘子乃是嫡宠，相貌更是出众，曹大人也最是疼爱她，自然不会让她屈居侧室。所以，如今这陈夫人之位该如何处置？还看将军您的意思。先前您也说过，这桩婚事是受3位刺史所迫，乃是无奈之举。如今有了去这累赘之机，将军何乐而不为呢？这不是换个法子拉拢我吗？你家主公可真是威风八面啊！这一上来就要我休妻。陈将军不必恼怒，在下与我家曹大人一样，生性最喜直言不讳。如今看您风光无限，实则却是岌岌可危呀。怎么就岌岌可危了？夺庆州，得铁矿，盘踞于此，建立基业，这个主意着实不错。但如今庆州城已成了朝廷的眼中钉、肉中刺，各方势力各有心思，打算借着您的势力重创朝廷。可以说，这庆州城被推到了危险的境地呀。当初我在荆州城，我是千夫所指，我都不为所惧，何况现在呢？此一时彼一时，那个时候将军您尚未成名，如今您声名在外，又生生挖下庆州这块肥肉，定会招人垂涎。因而您现下的局面实在是危险呐。你们这帮文人呐，一上来就危言耸听，把人吓着了，问你们即将安出，你们就开始出各种馊主意。可惜老子不吃你们这一套。陈将军年轻气盛，这么想也是理所当然。不过我们曹大人跟其他州相比，确确实实是拿着诚意而来的呀。诚意？什么诚意？夫人，您都玩了半天了，来尝尝刚做好的糕点吧。放这儿吧。北朔军虽说兵强马壮，但毕竟势单力孤，要实现陈将军的抱负，还是远远不够的。将军若能与我家大人结为秦晋之好，便等于得到了我们整个韦州的支持。对陈将军来说，这难道不是一件天大的好事吗？
话说的都没错。徽州兵强马壮，位于各州之首，你们家曹大人还真是瞧得起我。这是万家贵的自己。我们主公说了，陈将军是乾隆在渊，将来定会有一番作为，再得曹氏贵女为妻，这就叫做如虎添翼嘛。我知道了，让我想想。真的是万家贵吗？可整个庆州都是陈文德的地盘，他要怎么救我出去啊？不行，眼神怎么慌慌张张的？说，是不是背着我做什么坏事了？我现在又逃不出你的手掌心，能做什么坏事啊？哎，今日天气不错，要不要随我出去走走？今天怎么突然这么好心？不想去啊？是不是担心我把你骗出去，把你卖了？谁敢买我，那真是活腻了。去就去，谁怕谁啊？等我先换身衣裳。好。啊，对了，穿得好看些。如今你是我陈某人的门面，不能让他们说我家夫人姿色平平。门口等你。我一身雪，而你却小有春风一碰，惹得那桃花开得汹涌。当我一入夜，而你却小提着灯，一愣，我们住进了那彼此的瞳孔。我心有灵犀，苦酒也变得甜。若真心流入人间，陪你疯癫，与两人共痴狂。看不惯又何妨？愿化作一碗汤，能明辨的白霜。携手踏遍万里浪，余生里不许你孤芳自赏。愿化作一缕香，好不让人难忘，红豆陌生岁月香，余生无恙。当我一入夜，而你却小提着灯，一愣，我们住进了那彼此的瞳孔。我心有灵犀，苦酒也变得甜。若真情流入人间，陪你疯癫，与两人共痴狂。看不惯又何妨？愿化作一碗汤，能明辨的白霜。携手踏遍万里浪，余生里不许你孤芳自赏。愿化作一缕香，好不了让人难忘。红豆陌生岁月香，余生无恙。